大家好，我姓陈，叫贵妃，目前在法国卢瓦尔孔子学院南特分院当汉语老师，我住在南特。如果用三个词语来形容南特的话，我会选择艺术、科幻和城堡。为什么呢？首先，艺术之城，这是法国人给南特的称号，而且还有很多的中国留学生会来南特留学学习艺术。科幻是我重点想要强调的内容。我用科幻是因为南特是作者凡尔纳的故乡，所以从这里出发，每年来南特旅游的游客必去的旅游景点之一就是南特机械岛。在这里，各种稀奇古怪的怪兽应有尽有。每年十一月初还举办享有名誉的国际科幻艺术节，它持续进行一周左右，汇聚了各国科幻界杰出的作品，包括音乐、电影、小说、论坛等，吸引大批的科幻爱好者过足了瘾。最后我要说的是城堡。城堡是一个有历史的城市的象征。卢瓦尔河沿岸大大小小有3000多个城堡。南特最有名的是布列塔尼公爵城堡。我喜欢登上城墙，环视周边，在水镜场嬉戏的小孩、过往的行人和电车、酒吧里的年轻人、咖啡馆里的老先生、老太太，这就是一幅优美的法式生活画卷。说完了南特，接下来我要说一说我的家乡昆明。如果是三个词语的话，我首先会用春城和花城来形容它。因为昆明被全中国人称为春城是有原因的，由它独特的地理位置决定了它四季如春的气候。每年冬天都会吸引大批红嘴鸥来昆明过冬。它也是一个以宜居养老而闻名的城市，因为老人们在这里安享晚年，可以找到自己的生活乐趣。如果你来昆明旅游，一定要去翠湖公园一览老人们的风采，退休老人们在那里一眼，精彩绝伦，风情万种。你绝对意想不到，这些表演是由人均70岁的老人所带来的，简直让人惊叹不已。用小吃来形容它，是因为昆明真的有很多美食街，你可以每天都换着口味的在这里连续吃上一个星期都不会觉得单调。烧饵块、烤猪蹄、臭豆腐、麻辣烫、小火锅、炸洋芋、砂锅米线、羊肉米线、凉皮儿、凉粉儿，应有尽有。但是最应该去品尝的就是云南过桥米线，这是云南最有特色的美食之一。这道菜来源于一个书生与他的妻子的故事。当然，如果你对这个故事感兴趣，欢迎你来和我讨论。我目前在孔子学院的工作，除了教汉语以外，主要是和当地的一些机构合作，组织举办中国文化活动，给那些喜欢中国文化和汉语的人创造更多的机会来认识和了解中国。如果你也是其中的一员，欢迎你来孔子学院和我相遇，我在这里等着你哦，再见。